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承接上一集嘅内容，继续为大家介绍新马斯曾祥哥嘅生平。以下我哋继续介绍新马斯曾嘅著名曲目：十一来老状元，十二临江月夜吊秋起，十三宋江怒杀阎婆惜，十四沙三笑，十五一把全中剑，十六十八罗汉收大鹏，十七英雄肝胆美人心，十八水观音三戏白金龙，十九钟无艳挂帅征西，二十碧玉簪，二十一血染楚皇宫，二十二是林济塔。以下是新马斯曾电影作品列表。1950年五福临门，色马小福。1951年歌唱沙三笑，色沙三笑。1951年双鸟夫妻，色马若云。1952年傻人艳福，色杨昌年。1952年花月又重圆，色刘金星。1952年蚕重师爷，色瘦佬。1952年从心所欲，色马少祥。1952年歌唱伦文醉，色伦文醉。1952年七姐会牛郎，色牛郎何志英。同劇演员红线女，色七姐陈丽常。1952年光绪王新传，色光绪。1952年梁宵花弄月，色马少祥。1952年两个傻英雄，色唐德。1952年梁山伯再会祝英台，色梁山伯。同劇演员邓碧云，色祝英台。1952年迷流金粉，色浅世纪。1952年生红梁三戏将军帅，色将军帅。同劇演员白雪仙，色红娘。1952年两个歌王，色马济祥。1953年孝子扮新娘，分色松骨祥、杜有陈。1953年新马仔胡不归，色文平生。各位，关于祥哥的生平事迹同埋佢唱过的曲目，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。喺下一集我哋会继续讲述祥哥的生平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唔好错过啊！如果大家喜欢我哋呢条片，就请大家俾个 like 我哋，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同埋记得揿埋个铃铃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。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